爸爸爱你啊，会把时间排出来的。但是爸爸，我一直想要知道到底是怎么出生的。哦，这是一个好问题。这要从爸爸认识你妈妈开始说起，不然这样好了，爸爸说一个故事给你听。好，嗯，走吧。而且等一下结婚典礼完，你还要买刀剪去做
入场。热烈欢迎幸福 DNA 的制造者连家恩医师。